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，我是石涛。昨天在一个 radio 的节目当中，说了那么一段话，给人一块砖就等于给自己留了一条路。这话听起来呢多少有些世俗，比较清雅的世俗，因为为了自己一条路而给别人一块砖，所以这个呢有些狡诈的成分，感觉起来那中国人的思维非常的丰富，那所以我们说话就得说道了。但是在现实生活当中，你真的能够给别人一块砖，而你并没有在乎是否别人给你留一条路，其实它是需要境界的。所以一个在一种万恶十恶不赦的社会环境中，你真的能做到善，其实每一块砖就给自己铺了一条路。相反，一个占有的人、利益的人、以自己为中心的人，他会堵掉自己所有的路，最终以诚信为赌牌，彻底摧毁自己人基本的品质。以诚信为赌牌，表现出诚信，表现出承诺，然后呢欺骗对方获得利益。个体是这样，党的政策是这样，外交政策是这样，我们现实生活中的具体的事情当中都是这个。所以这个扣是解不开的，改革已死的共产党只能把共产党真正抛弃掉，人才从精神上需要一定的时间恢复，从高级动物的角度恢复正常人的环境。现实生活当中呢，我们会看到一些相当蹊跷的事情。日本媒体有个报道，谈到的是当时习近平在大阅兵时期的故事，刚刚披露出来，文章题目这么说的。日本媒体披露说，习近平删改了阅兵的讲演稿，中日关系或者有变。10月5号，日经新闻报道说，9月3号大阅兵之前，习近平在天安门城楼上演讲当中两次提到了日本军国主义，但一名知情的中共官员透露，讲演稿中本来有对日本非常严厉批评的部分，但习近平决定并经党内协调之后，该部分被删除。早在8月1号，日经新闻就报道说，日本首相派了福田康夫到北京跟习近平进行过秘密协商，而得到的有关中共政局的重要报告，透过各种渠道来实现中日首脑的会谈，结论是中共拳头正在进入残局，将派重要人物徐才厚和周永康相继被查，习近平派系取得胜利。这是在这个概念是在去年出现的，而这样的概念本身在一直左右着日本人的对华政策，而它从侧面透显出在现实的环境当中习近平本身对日本的态度。我们往前推到2013年，我还是提当时的反日大游行。反日大游行，我们今天看到的场面，我们在节目当中多次提到过。当时就是曾庆红利用手中的所有的权力和周永康，当时还周永康还可以活动的时候，来挑起的以国安系统、政法委体系挑起的中日所谓的反日浪潮。掩盖的活摘器官的故事，那今天到现在我们看到这一幕是非常清楚，对吧？而那件事情是在现任的这个香港特首梁振英的配合下完成的。所以日本人一直成为了中共宣传爱国主义的目标，大刀向鬼子头上砍去。在共产党存在一天，爱国主义的大旗就得举着，宣传系统被掌控在刘云山的手里面，
在这个背景之下，习近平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。但是习近平又是茶壶里煮饺子，心里有数，对吧？心茶壶里煮饺子，他知道茶壶里有几个饺子，他知道哪个饺子跟他捣蛋。但是呢，人家用这个哑巴吃黄连给他嘴里塞了这么个东西呢，他在这个氛围当中，他一点办法都没有。就像这篇报道当中的一开始讲到了，他提出了把演讲稿当中的某些部分删掉，但必须经过党内协调。在大阅兵的环境下，我们看到的是他把权力从江泽民手里拿过来，背景在天津大爆炸的背景之下。可是他拿过来的过程，他也不敢跳过共产党的制度，因为人家的残余势力利用共产党的制度都可以吃死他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在现在的政治局委员当中，到底有多少人心怀鬼胎？对他而言，要想关键的时候墙头草，随便可以哪边都成，但是关键的时候有时候会给他带来极大的威胁。一句话，政治局委员、政治局常委当中有他习近平相信的几个人？这是个问号，对吧？这是个问号。在这个背景之下，他一定顺应延续着党的体制，也就反过来说，党的体制只要他不小心，随时可以要他的命。党存在一天，江泽民存在一天，就可以随时要了习近平的命。你别看他权力在握，所以这是前后的过程。我一直说，反腐不是国策，反腐是过程。今天的一切都是过程。还有一个星期，应该是他开这个五中全会了，我们不知道会怎么样。但是呢，五中全会之前的如此的低调，没有声音，跟这个过十一的这个七天的假期吻合在一起，那种沉闷，那种安静，让人感觉非常特别。屠呦呦获得诺贝尔医学奖，结果方舟子发出了非常强有力的攻击。 BBC 这么报，科普作家方舟子称屠呦呦夸大自己成就，引起争议。屠呦呦的成果发表过程中确实存在拔高自己、贬低他人、忽略别人贡献的缺点。方舟子在接受凤凰网采访时是这么说的，让我想到了一什么，让我想到了另外，原来在北京很早了，在北京有朋友做生意呢，他拿的品牌呢，他也没什么品牌了，做生意那时候20多年前都是大家倒货了，但是他对自己的这个货物呢很有信心。他的货物有信心，有到什么程度呢？我们举个例子，比如说卖一些家电产品，他专找那个飞利浦，当时能够国就是海外进来的品牌，名声比较大的就是飞利浦，比较完整的品牌，那是荷兰产的。这哥们儿拿自己的产品跟这个商场商量好了，一定放在飞利浦的专柜边上。那他打的什么牌子呢？打的就是质量差了一点点，造型差不多，但价钱只是飞利浦的三分之一。他省的是什么？他省的是广告费。他省的是广告费。飞利浦当时的广告铺天而降，大家都知道小家电产品呢，飞利浦是个牌子，在北京的大商场当中都有。哎，他就蹲个柜子，也在你飞利浦哪有东西我就哪有东西，卖得相当好。好，这是傍着品牌走，对不对？那有些人呢，嘿嘿，我不知道啊，咱没说谁是谁啊，有些人呢，谁有名打谁。
你骂我损我那是另外一回事，我只打有名的人。为什么？我相信所有的朋友都懂。在台湾大选呢，这种竞争呢如火如荼，那结果国民党呢就在今天突然出现了一个令人瞠目结舌的一个概念。各媒体都有报道，德国之声的报道这么说的，国民党通过召开全代会启动换柱行动。那国民党换柱风波越演越烈，在星期三的中常会上，国民党通过召开临时全代会，届时将讨论是否废除总统候选人洪秀柱的提名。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会前表示，洪秀柱的两岸政策与国民党长期主张有岔路。那这种事情是很麻烦的。洪秀柱，那他现在的这个在三个候选人当中，宋楚瑜和这个民进党的女候选人对比当中，他是票数最落最低的，就是在这种调查当中，那他只有10%几。那如果换人的话，恐怕他的票数就会更低。那国民党包括他现在主政的人，在过去的时间里向共产党卑躬屈膝的来求得所谓经济上的支持，那在今天的这种结果，他党内出现分裂，这种结果叫什么？就是报应。因为今天是共产党死去的过程，死去的时间。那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